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这个音效卡的简单使用方法。我们现在看到这个音效卡 T6了哈，那我们看到这是它的包装盒，啊，那它这个有个简单的使用说明书，大家也可以翻阅其中的一些接法。好，那我们看到这个声卡的正面是这样子啊。那这边有很多插孔跟这个按钮，我们先大家做简单的介绍。那右上角这边是电脑直播孔啊，这是 micro USB 的，micro USB 的。然后这个电脑直播孔也可以当成 OTG 的插孔哦，OTG 就是直播孔的意思了。直播孔的呃第二种直播接手机的方法啊，第一种是从这个直播孔3.5mm 的直播孔接，第二种就是从 OTG 的方法接。那这两个都可以择一使用啊。那这也可以当电脑直播啊，纯粹就是不接手机直播，在电脑 FB 开播或电脑的网站上开直播了哈。啊，这是也可以接这个方式。那这边是充电孔啊，就是本机需要充电，它才会有电啊，micro USB 的。那这边的话，下面这边的话又有很多孔，一个是直播孔，我们刚刚讲过的哈，这个就是3.5mm 的直播孔，让你接直播手机，这是接伴奏手机、伴奏电脑的伴奏孔，这是接耳机哦，纯粹的耳机，没有带麦克风的。那这是话筒，就是麦克风孔，那这耳麦就是带有麦克风的耳机哦，所以说这两个都是耳机，但是这个有带麦克风。好，那它的这个里面的配的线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哈。它里面配线有这一条，这是伴奏线，它上面有写伴奏线的哈。这伴奏线，它这个是两个黑杠的啊，两端都一样啊，两端都可以使用。这个一般的我们要接在伴奏孔，我接这里。那这个直播呢？这是三条杠的哦，这个头是三条杠，这是直播孔哦，直播孔。那一般我们是接在这里直播。那这里就要去接我们的手机的这个耳机孔。那因为手机没有耳机孔，所以要买转换头，要转换头。那有些朋友可能不喜欢买转换头啊，或者说他想要他觉得转换头这个话，就像这样 iPhone 的转换头啊，要这样接，把这个把手机把它转成耳机孔。然后再去接这个然后再来接我们的这个直播的这条线，就像这样，这是从第一种方法。那第二种方法，我们不要有直播孔，这个洞就不用了。我们用什么？用 OTG 线，像这个左边这个都是 Type C 的，跟 Micro USB 的。那这边是苹果的 Lightning，iPhone 1415的话就要用这一条，14的话是30以下都是用这一条，到 iPhone 8搭乘 Micro USB。那用的方法呢，就是把这个刚刚讲的 OTG， 这就是 OTG 孔，就直接插上去，把它插好。它的时候，它因为有梯形所以，就是它有等于说有两边是不一样的，你插错的话，就没办法插进去。那你现在把它插好，把它插进去那另外一端呢，就是接你的这个手机。那因为它就不需要这个转换头了不需要去买这个转换头了。它直接就接上去了。如果是 Type C 的，如果是 iPhone 15或者是安卓手机，就直接接上去。那如果是苹果的话，就要买苹果的。把这条线换掉 ，iPhone 14以下的。那这一个就是要去接 iPhone 的这个，你就不用买转换头了。刚刚那个是安卓机要买转换头，这是苹果也要买转换头。可是你用 OTG 线就不用买转换头，
所以这也是个很方便的方法。那这个地方就可以充电，帮我们的手机充电。好，所以这个帮手机充电，我们尽量使用行动电源了哈。如果使用那个像这种我们说铝充啊，铝充有时候呢就会有所谓的这种铝充的话，你有时候你把它插上去啊，就有时候这样会有电流声。那这个会电流声的时候，大家就不要用铝充，用这个行动电源，用行动电源来帮它充电，帮我们手机充电，边直播边充电，这样手机就不怕没电。然后，当然你本身的这个音效卡也要充电，那一样，如果是有电流声，请大家就改用什么？改用行动电源这边有跟大家讲一下，就是说手机直播停止所有 APP， 手机要重新开机 ，APP 要划掉。那如果你要这个，包括你的直播手机、伴奏手机和音效卡，如果需要充电，只能用优质的行动电源充电。如果用110可能有杂音问题这些请大家稍微注意一下。然后这样 OTG 线跟这个直播线你都可以择一啦刚刚有讲过，就是你如果要用直播线的话，就不要用 OTG 线 ，OTG 线就不必用直播线，两个择一。但是你用直播这种3.5对3，你的手机大部分都要买转换头啦转换头把手机的 Type C 或者 Lightning 转成3.5的耳机孔。那如果你买这个 OTG 线，你就可以一次到位，就直接接手机就好了。那手机记得要重新开机了那所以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手机接好了。那如果要接伴奏的话，就这边就可以接伴奏这个孔我们刚刚讲过，这是第二个右边手来第二个孔是伴奏孔。那这个就是2杠的你这个可以接什么东西呢？可以接我们的伴奏平板、伴奏电脑的耳机孔伴奏电脑的耳机或伴奏电脑的喇叭孔就是声音是从这边进来，伴奏从这边进来，那这个麦克风是从这边进来，然后直播出去到我们的直播手机这是负责摄影的，那这是负责伴奏的。那这另外当然你可以买麦克风麦克风来接这个什么话筒这个孔，这样这就是麦克风进来。那这里是耳机或耳麦那如果大家不想用麦克风的时候，这一台机子也提供了这个所谓的这个内建麦克风这个功能也蛮不错的就是这边有5个洞在最上面这就是麦克风。那怎么样把这个麦克风打开呢？我们先介绍左上角就是开关，长按就开机了大家现在灯光都已经亮起来了。那灯光亮起来之后呢，如果要打开内建麦克风的时候呢，要麻烦大家按这个消音消音里面就是藏着这个打开麦克风的这个按键它不只是消音，它也是打开麦克风的按键。我要长按2秒长按2秒像这样子，中间这个绿色灯亮了，表示麦克风都打开了。再长按2秒绿色灯熄灭了，麦克风就关闭了。所以这个消音这个按键如果长按2秒，就是怎样？就是打开麦克风的开关那如果你快按呢？快按就是它原来消音的功能，消原唱消哪里的原唱？消伴奏的原唱。然后这个伴奏进来了，因为有些是 YouTube 它有原音嘛有原唱，那这个主唱的声音要消掉，要由消音的按键来作用。它这个消音的灯光就会绿色灯光就会亮或暗，就是代表你要不要让这个伴奏里面的主唱的声音、歌手声音消掉但是不是100%会成功可能成功率只有60%到80%，有些甚至是消不掉或者是消起来效果不好那所以这个就是这个按键是复合键那我们如果不想消音的话，就把它按掉。那长按就是刚刚讲过麦克风的开关，
那旁边有个降噪哦，降噪就是把我们四周围的风扇声啊、冷气声，把它降低它的噪音，降低它环境音。那这个按键当然就是一样快按，可是它快按呢，你是按一直按，它发现这个灯是一直往右边跑，那是什么意思呢？就是降噪的程度一共有八种，像现在是第6、第7、第8，那红色就是降噪最多的，最多的话表示说你的高音跟低音呢就被砍掉最多，也就是四周围的声音呢，如果有就会变得比较安静，但是呢降噪越多呢，它也会砍掉你讲话主持人自己的声音，所以这个东西就是不要太多，也不要太少啊。你再按一个，它就消掉了啊。灯这个降噪灯消掉，表示第9就是 off 的意思。第1级降噪，2级降噪，3级降噪，4级降噪。一般我们都开到4级啦，或者5级降噪。如果说窗户外面有很吵的声音啦，或有人在讲话啦，或者家里或者四周围这边就是有一些救护车声音、马达声音啊、冷气声，我们就可以开到5。那真的很吵，甚至可以开到6、7啊。那你再往下按的时候，它就关掉了啊，就第9个就没有，就等于说降噪就关掉。所以你要把降噪关闭的方法，就是要一直按1、2、3、4、5、6、7、8。第9才关掉。第1就是1级降噪，2级降噪，3级降噪哦，你就是去听看看，哎，这样子的声音是不是适当的降噪？降到一个程度，四周声音没有很吵就可以了，也不一定说要降到第7、第8哦，第7、第8也可以，那个声音会比较，你的麦克风就会比较扁一点，声音就比较范围比较狭窄啊。那你不降噪当然也可以啊，你不降噪就不降噪的话，就把它关掉哦。这个时候你声音怎样？声音的话就是最完美的声音哦。这是刚刚按到喊麦了哈。喊麦的话就是喊麦快歌跟慢歌哦，这3个就是怎样？所以我们常常唱歌会用到的，就是小回音、那中回音跟大回音哦，也就是说。你如果是讲一般我们要一点点回音，我们就按这个喊麦，然后你这边就有一个混响，这2个加跟减就是怎么样？就是回音的大小，你可以调大，也可以调小哦。这边有灯号，弧形的灯号就可以显示出现在回音的大小啊。混响就是回音。然后你如果是快歌，就是中回音啊，你可以一样回音可以开。那如果你要回音最大，你就按慢歌啊。那电音的话就是比较少用了哦，一般叫 Auto Tune， 叫它是一种声音的这个修正啊，让你唱歌的时候它调性会这个修正你唱歌啊，你这个它帮你做。如果你音准没有唱好的话，它会帮你做个修正啊。一般有需要再使用，那它会有各种的调性，比如说 A 调、B 调啊，降低调啊。那如果你今天不想要用这个3个有回音的，你想要跟大家聊天，不要有回音，那这边找不到原声的这个按键，那原声在哪边呢？原声藏在这个开关里面，你就按这个左上角开关按一下。这个灯绿色灯亮，代表它是原音，就是没有回音。聊天的时候没有回音就按这个，跟开关键是复合键的跟开关键，因为你长按就是开关嘛，你短按就是原声就对了没有带回音的麦克风声音等于说这边这个音效卡比较特殊的就是这个开关键里面藏着原声的按键，没有回音的按键麦克风没有回音的按键，还有这个消音的地方藏着麦克风的开关。好，那这魔音啊、变声、变男变女，这都是变声的部分
哦，那这边当然你耳机的大小加跟减，还有麦克风的加跟减，哦，那都一样，都可以。那这加跟减它也可以从这边的光条来知道说，哎，那现在是多大多小哦，这边就会跟着动。那你如果是麦克风的话，是上面这一排；如果是耳机的话，是下面这一排。那这边就是掌声、笑声，哦。那这里呢有一个加跟减且直播的地方啊，这个代表就是我们放送出去到17啊、抖音啊、FB 或者是全民 Party 欢歌上面，大家听到的声音的大小。所以这个地方呢，大家最好是开到红色哦。你如果用减的话，它就变成绿色。那你一般都开到最大哦，除非有特殊的情况，不然的话，直播音量一般都是建议开到最大哦，这样才是对的哦，这样才不会大家听不到你直播的声音。如果你是要蓝牙配对也可以哦，蓝牙配对的话，你就直接开启这个，就扮作不用。那你现在想要用配对的方式，你就可以开这边的蓝牙啊。蓝牙的话是 T6哦，你看已连接哦，T6就是这个机子蓝牙的它的这个代号，所以你就要开蓝牙是 T6，就可以抓到这一台，你就伴奏就可以有蓝牙配对，不需要有直播线。哦，电脑有蓝牙当然也可以。那当然你也可以接上麦克风了哈，不过我们这个回音机，我们建议如果你是要使用麦克风的时候呢，外接麦克风的时候，你的内接麦克风也最好是打开的。哦，这个麦克风最好也打开，就是说你这样效果会比较好。哦，效果会比较好。你麦克风等于2个麦克风都打开，效果会比较好。如果你只要用外面这个麦克风这个关掉的话，收音的效果没有2个的来得好。2个打开的话，等于2只麦克风都收音，效果会比较好。哦，所以建议大家如果要用外接麦克风的时候，麻烦这个本身音效好的这个小麦克风也把它打开，这样效果会比较好。好，以上呢就是我们简单的介绍。那如果还有什么疑问的话，可以再提出来啊，我们再讨论啊。谢谢各位。